你之前都不带我去吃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带小老外来南京了。你知道关于南京有个说法，就是没有一只鸭子能活着离开南京，而且还有个南京很夸张的特色美食，你敢不敢吃？没有什么我不敢吃的呀。是吗？鸭子店人这么多，他们说鸭子下午就没了，都卖完了。你看这么多人在排呀，那他们干嘛不做多一点？鸭子都不够吃啊。好香啊！刚买的鸭子啦。南京烤鸭的颜色真的好有食欲。没有鸭好吃，甜啊？我完全看不出来它是甜的。北京烤鸭的皮是很脆的，对，这个很嫩。你觉得哪个好吃一点？再来尝一下盐水鸭，好吃吗？这个咸的，这没有那个好吃。你只给我吃那个，这个比起南京烤鸭单调一点。鸭血粉丝汤上来了。不像你吃果冻都是咸的。这个是鸭肠吗？鸭肠，你们那边吃鸭肠吗？这个话就是有嚼劲，它叫鸭菌干。这个脆脆的。会吃啊，一口鸭子，一个鸭血粉丝汤。你之前都不带我去吃这么好吃的东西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没有来南京啊。但是为什么它这么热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它明明比上海还北边。这个天气吃完一顿饭真的是汗流浃背。不吃你们可惜，还好吃。但是粉丝汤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太热了，南京。还是在室内吹空调睡。这里好像是那个海信空调线下专柜，你正好可以为新家谋划一下以后买什么空调。哦，好。这个柜机颜值很高而且站这么近，风吹不出来都这么软。你问问价格，我知道北京货可能有优惠。你好，请问咱们这里有什么活动吗？是的，先生，现在购买我们海信纯道的盘饮话，最多可以1.6000元。我们这款新30的汇集璀璨的，加999元可以送我们的海信新风空调小氧吧Charm系列。那我们就可以买这个高端柜机放在客厅，然后老房间的这个挂机用了10几年了，正好也可以换掉了。可以啊，而且这个风很柔和，很舒服，像自然风一样。活动力度这么大，那我们回家找一下，过来还有羊毛。可以，复活了。我现在很想去吃你说的那个特色南京美食。走，就是这个，一个活珠子，还有一个毛鸡蛋。这是生的吗？熟的。哦。但此刻他还没有意识到这个是个什么东西。是鸡蛋吗？那你剥开你就知道了。你知道活珠子和毛蛋有区别吗？有啥区别？一个是有毛的，一个没有毛的。这是活珠子啊，这个活珠子。烤这个大人烤个洞，把里面汤卤汁喝掉。我给你烤啊。来，把它扒开来，它里面还有一层膜。你现在知道了吧？你以为是普通鸡蛋，然后喝汤就好了。啊，这么好喝吗？就鸡蛋的味道，也还好，就是肉。那你吃啊。他说要汤喝掉，然后可以吃啊。鸡蛋可以吃掉吗？这可以吃了，蘸椒盐吃。给你椒盐了吗？这个很鲜的。肉鸡蛋，到底是肉还是鸡蛋？就是鸡蛋和肉。鸡蛋和肉。没想到你连活珠子都能接受。没有不难吃啊，好吃啊。这个是毛鸡蛋，长毛的。你不敢吃没关系，不吃咱们就不吃了。我知道为什么在南京没有鸡，因为他还没发育好之前，他们把它给迫不及待就把它吃掉了。等一下，我再要心理准备。他后来和我说，这骨头给他很大的心理压力。那不要了，但是他不想在大爷面前表现出来，因为他觉得很没有礼貌。我觉得因为来都来了，不算是很可惜。那是不是很多中国人都吃过？实际上很少中国人。你要这么想，你吃这个你已经打败了80%的中国人了。真吗？你上次还吃了牛鞭，你比中国人还中国人。真的吗？